古古怪界乱斗篇第1集。快给我起床！是，我马上带儿子去幼儿园。你是不是睡迷糊了？儿子昨天不是送去咱妈那里去过暑假了吗？对呀。还睡？快起来给我捉羊！老婆，你干什么呀？我要把你这些没用的东西都扔掉，腾点地方给我放新衣服。老婆，不要扔啊！这些不是垃圾，这些都是很有用的发明啊！有用？那你说这是什么东西？有什么用？这个是离子球，能帮我们出入古古怪界。它能帮我们捉羊吗？那就是没用了。哎呀，不要啊！老婆，离子球能帮我们抓羊。真的？同学们，夏天到了，我打算组织一个夏令营，欢迎大家参加呀！太好了，可以一起玩了！我也要参加，我也是。村长，我们组织去哪里夏令营呀？一个非常美妙的地方，你们一定会喜欢去的。村长，那我们到底是去哪里呀？这次夏令营的举办地就是能够激发我们羊类智慧和潜力的实验室。村长，你开什么玩笑啊？就是，怎么可以去实验室过夏令营呢？那里有好吃的好玩的吗？当然有了。我们可以在实验室里一起发明新型的青草，一起探索宇宙的奥秘，这样不就又有好吃的又有好玩的了？好啊，好啊。怎么样，条件不错吧？快来报名吧！太过分了！好消息！好消息！好消息啊！大家快来看呐！本旅行社推出古古怪界旅行团，名额有限，快来报名啊！古古怪界，我倒是有点想念古古怪界的朋友们了。那我们还等什么呀？走吧，我们赶快去报名吧。喂，你们都走了，我的夏令营怎么办呢？不是还有暖洋洋吗？村长，去晚了就没了，我还是快点去吧。亲爱的，古古怪界那边的陷阱挖好了吗？放心吧，我挖了一个很大的陷阱，支了一口很大的锅，只要……老婆，只要小羊们跟着我们去古古怪界，保证他们有去无回。亲爱的，你真是太聪明了。能把离子球那样的垃圾都变成捉羊的宝贝，我真是太开心了。老婆，小羊们出来了。他们上钩了。
太好了！喜羊羊、懒羊羊，你们快点回来吧！我答应你们夏令营去古古怪界，好不好啊？老公，有人抢生意，怎么办呢？嘿嘿，看我的！亲爱的小羊们，我们旅行社是免费的。同学们，我们的夏令营也是免费的，而且免做功课呀。听到了吗？村长说不用我们做功课。哎，等等！灰太狼！啊！小羊们都跑光了，你快点想想办法呀！哎呀，都怪那个老羊碍事儿。要不，我们先把他抓住，他就不会跟我们作对了。免费环游世界！免费环游世界真是太好了。真的是免费的吗？那个，太可惜了，可惜是老年团，哎，太可惜了。哎，老伯，您过来看看嘛！我哪里老了？干嘛叫我老伯？我们终于抓到这个老东西了。不好了！村长被灰太狼抓走了。村长是怎么被灰太狼抓去的呀？灰太狼和红太狼扮成旅行社的工作人员，趁他不注意的时候抓住他的。是不是今天说要去古古怪界的那2个家伙？对，就是他们！我们要快点去救村长啊！我这就去救村长。慢着，你这样去太危险了。我们要想一个万全之策才好啊！你这个老东西跟我作对，真是不长眼呐！喂，我警告你，不要叫我老东西，我一点也不老。嘿，你这个老东西，都死到临头了，还嘴硬。老公，要不我们先把它吃了，再去抓别的小羊，你说怎么样？不要啊！不要吃我！我这把老骨头又臭又硬，不好吃的。你刚才不是还说你不老吗？不是啊，我很老，我已经100多岁了。老没关系，多煮会儿就行了，对吧，老婆？不要啊！我已经老得不能吃了，我有很多病，吃了你们会生病的。你给我少废话，老婆，生火。老公，他都这么老了，难免有什么高血压、心脏病、老年痴呆症什么的。万一真的吃出毛病，就不好了。是啊，会吃出问题的。那怎么办呢？我们还是去抓那些年轻力壮、新鲜又健康的小羊吃吧。总算找到你们了，原来你们在这儿呢。我们是来找你们报名参加免费的古古怪界旅行团的。那真是太好了，我们有很多人哦，是不是都可以报名啊？当然，多少都可以呀。那个陷阱挖得够大吗？放心，整个羊村的羊放进去都没问题呀。这次真的可以饱餐一顿了。我们可以进来吗？当然，请进。
太好了，不限数量，我们都要报名。继续报名吧。嘿嘿。哎呀，救命啊！踩死我！我要报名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敢说？喜羊羊，你这招太厉害了！这叫什么？会水摸鱼吧？我也没想到，那么多动物都跟着来了，害得我们差点没挤出来呢。那当然，有便宜谁不想占呀？占便宜，小心吃亏上当。村长，我们什么时候出发去古古怪界？啊，是呀，我们行李都收拾好了。要不是灰太狼和红太狼捣乱，我才不答应你们去什么古古怪界呢。啊，村长，那你是什么意思啊？当然是按原计划回实验室过夏令营了。喂，你们要去哪儿？回狼堡了。啊？我们觉得刚才救你出来的行动不太完美，打算再来一次。那不是找死吗？好了好了，我答应你们去古古怪界，好不好？好！你们这群小捣蛋！